哇塞！大家好，我是阿康，好久没吃炸鸡了，今天买了一个筛黄鸡，准备做一个炸鸡尝尝。先把鸡简单处理一下，放点姜片、洋葱、奥尔良炸鸡腌料，再加点水，把鸡两面搓匀，给它腌2个小时。放面粉调个炸鸡粉，还有淀粉，再加点泡打粉搅拌均匀，打2个鸡蛋搅匀。腌好的鸡先裹1层干粉，抖一下，再裹上鸡蛋液，再上1层果粉，把多余的粉抖一下，6成油温小火慢炸，炸定型3个面，慢慢炸，炸至这种成色就可以沥油出锅了。今天的炸鸡炸得相当满意，炸鸡就得配冰镇可乐。好久没吃炸鸡了，先来个腿。来，黄鼠狼，你先吃。这里被呛了一下，吃的有点大口了。来点番茄酱，哎，哇塞，看着就正甜。今天这个炸鸡炸得很好，外酥里嫩的，腌得相当入味。再沾点这个番茄酱，感觉跟外面那个炸鸡差不多的味道。吃完大腿还有小腿。